苗栗是台湾客家人聚集之地，特殊的建筑形式以及屋檐造型再再显示老祖先的智慧，也因此客家菜成为当地的特色佳肴。枣庄餐厅特别结合了客家菜与现代养生保健的潮流。因为全台湾只有苗栗县公馆乡这个地方是产红枣，那把它带入到我们客家菜里面，让各地的游客都能享受说客家菜不仅仅是客家菜，那也可以注入红枣的新鲜料理，所以我们才会想说把公馆乡的红枣尽量推广出去。一碗红枣饭配上客家经典菜肴，看似简单的搭配，可是一点也不简单。红枣烧虾，以新鲜的草虾加上以红枣搭配的特殊中药材，一同水煮五分钟，鲜甜味美的烧虾就上桌了。姜丝炒大肠，选用了最新鲜的大肠，搭配嫩姜切丝，爆炒出经典的酸甜美味。梅干扣肉，选用了上等的五花肉，加上传统梅干菜，让人是垂涎三尺。还有经典客家小炒，也是客家菜的必点常客。以传统烹饪技巧独具一格的客家风味，一直是广受大家喜爱的台湾料理。配合着店内古朴的陈设，让来到这里用餐的每个人仿佛回到了20年前的农家用餐一般。主要是让客人来到我们这边用餐，能够像回到以前20-30年农民时代的感觉，那也跟一般的餐厅有不一样的新的感受。下次您来到苗栗，千万别忘了来这里做客，放慢您的节奏，慢慢的品尝在地的台湾味。